这是要请主日学的学生到头前接受旭峰长老的祝福。给我们满满恩典的上帝，谢谢你深深的爱我们，让我们有这一群可爱、纯真的小朋友与我们一起来亲近。从小就让这福音的种子深植在他们的心，这是何等美好的福分啊！天父，你有应允我们，你们祷告，无论求什么，只要信，就必得着。所以，我们将这群小朋友未来的每一天，都仰望在你的圣手，恳求你来带领他们，光照他们，圣灵时常与他们同在，使他们行正路。也恳求你来保守施恩赐福他们的每一天，让他们的身心灵都充满了平安喜乐。我们这样的将小朋友仰望在你的圣手，这样祷告都是奉靠主耶稣的圣名来祷告。阿们。请咱做伙来忠循上帝的话，记在伫心约约翰福音第1章35节到51节，伫约翰本第126页，台语汉语本第105页。上帝的话安尼讲，个第日，约翰甲伊两个学生在行，看见耶稣在行，就讲：你看上帝的荣光。这两个学生听伊所讲，就对耶稣越当心，看伊在对伊，就甲伊讲：你在找啥物？伊甲伊讲：rabbi，你踮伫倒落？耶稣甲伊讲：进来就会看见。因就去看伊所住的所在，迄日甲伊3角大，迄时约4点钟。听约翰的话来对耶稣的两人，其中一个是西门彼得的兄弟安德烈。伊大声拄着因的兄弟西门，甲伊讲：我已经拄着弥赛亚。就带伊就问耶稣，耶稣看伊，好，伊就是约翰的囝西门，伊要称做奇怪。过几日，耶稣要去加利利，拄着腓力，就甲伊讲：对我，腓力是结赛代的人，甲安吉的彼得同城。腓力拄着拿但业，就甲伊讲：摩西记伫律法甲遐个先知所记的，阮已经拄着伊，就是约瑟的囝拿撒勒人耶稣。拿但业甲伊讲：拿撒勒检会出啥物好物吗？腓力讲：来看。耶稣看见拿但业，就问伊，就起伊讲：你看，真正是以色列人，心无亏欠。拿但业甲伊讲：对倒落甲我。耶稣讲：腓力也会叫你，你伫无花果树骹，我已经看见你咯。拿但业应伊讲：rabbi，你就是上帝的囝，你就是以色列的王。耶稣应伊讲：因为我甲你讲，我已经看见你伫无花果树骹，你就是吗？你要看见代志比遐个较大的，佮甲伊讲。我实实甲你讲，你要看见天开，上帝的天彩就落伫因主的顶面。愿上帝祝福听伊话、佮听伊话的人。这是要请曾牧师来证道，伊要讲的题目是跟对耶稣的人。刘兄姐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要是过年时间，所以我甲咱大家讲新年快乐。我因刘总统讲，今年会通看到5万，希望咱今年
若是看到远望，咱看到侪咱未来所看到的。有一个真好囝，总是真当生的人，伊的生活过了无欢喜，伊袂通了解，是安怎伊遮好囝，总是伊的生活无快乐，所以就去找一个劣笔，劣笔就是老师的意思。这个劣笔看伊来，就甲伊讲，来，伊带伊到伫一个窗仔门的所在，讲你对这个窗仔门甲伊看出去，你看到啥物？伊讲我看到外面真水的风景，我看到真侪人伫个所在出入入。然后这个劣笔佮带伊到一个正大的镜的头前，然后甲伊讲，这个时阵你看到啥物？伊讲我敢若看到我。这个劣笔就甲伊讲，窗仔门到着这个镜，因拢是比玻璃所做，总是这个窗仔门无有裂闸，拢是玻璃后壁有一层的水。同款，如果你的生命中间，你互一个水银甲你罩，你所看到的是你家己。你若敢若看到你家己，无看到外口的世界，你敢若知影你家己的需要。你所想的、所爱的是你家己人尔，那呢，你永远会快乐。咱向亲妹，你一生中间你看到啥物？而且2014年，你会通看到啥物？你会通看到外面真水的世界，你会通看到真理无？你会通看到良善无？你会通看到愿望无？你会通看到你心内所期待代志的进步。如果咱一生中间所看到的世界，只是咱家己所构成的世界；如果咱一生中间所看到的世界，只不过是丑陋的世界，那呢，敢是非常的无彩。咱今仔日所读这段经文，只有16节，总是这16节中间，拢总有11节讲到看去，看去。这段经文中间到底看到啥物货？啥物人在看，又搁看到啥物货？第36节讲，耶稣在行，然后施洗约翰甲着伊两学生看到耶稣在行。施洗约翰讲，对学生讲，你看上帝的鸳鸯歌。施洗约翰伫耶稣顶悬看见上帝的鸳鸯歌。39节讲，这两学生跟对耶稣，然后甲伊讲，问耶稣讲，你住伫倒位？耶稣甲伊讲，恁来，恁就通看去。然后这两学生就去看耶稣所徛起的所在。然后42节，咱看去，安彼咧带伊的兄弟西门，到耶稣的面前。耶稣看起西门彼得。然后46节，咱搁读到这段经文，另外一个学生叫做腓力，伊邀请人要来见耶稣，然后这人拒绝，拢是腓力甲伊讲，来，你来看。然后47节，耶稣看起这位拿但业。48节佫讲，耶稣伫腓力甲伫无花果树的园，伊个所在就看起拿但业，然后佫甲伊讲，恁要看起比这个佫较大的事，你要看起天开。短短16节经文中间，拢总有在解讲到看起。伫这段经文中间，有提及到5个耶稣的学生，这5个学生是改起头分对耶稣的人。其中有2位原本是耶稣学生，原本因是施洗约翰的学生。当时施洗约翰知影，伊本身是弥赛亚，伊本身是基督，伊本身是拯救者。总是伊知啥物人是拯救者，啥物人是弥赛亚。所以当耶稣伫迄个所在接受洗礼的时阵，伊看起天开，伊看起圣神亲像星啊，伫耶稣的身顶。所以伫这个所在，伊讲看上帝的样歌，要除去世间人罪孽。咱人亲爱，你有看起你的救主，你有看起一个会通拯救你的主，你有看起一个会通无你的罪恶得到赦免的主。施洗约翰对着这两学生，其中一位
就是安德烈。另外一位无写伊的名，一般学者认为讲，即个人拍算是约翰，因为约翰福音书是使徒约翰所写。约翰伊原本是个脾气非常复杂的人，总是落尾伊真做一个非常谦卑的人，所以当伊写约翰福音书的时阵，伊连伊的名就无写进去。当即两个学生，因看迄耶稣的然后因老师施洗约翰讲：“你看，这就是我甲恁讲上帝的羊羔，你去看伊。”即两学生就跟对耶稣，对耶稣的。因是因为施洗约翰来甲伊报，因为施洗约翰甲因带，所以这个所在因来跟对耶稣。然后因对耶稣后壁，耶稣转身看因，甲因讲：“你要爱神啊！你要爱神啊！”咱活伫这个世间，拢有咱需要物件，咱拢有咱要爱的物件。你要爱神啊！咱的主在问咱：你要爱神啊？咱感觉咱的上帝甲伊讲，无要爱神。主时常要问咱一个问题：你要爱神啊？你敢会应用？即两学生对耶稣应答讲：我们爱去看你住的所在，我们爱去看你住伫倒落。耶稣甲伊讲：来，恁跟我来，恁来看，恁会知；恁来看，你会知。咱的主有一个邀请咱的主，伊邀请咱来看伊，伊邀请咱来甲伊同齐住，伊邀请咱来到伊所徛起的所在。然后，即两学生听起耶稣即款的邀请，因就跟对伊。是安怎因要要求？是安怎伫即个所在讲，主，我们要去看你住的所在？因为即两学生相信施洗约翰所讲的，耶稣若是上帝的羊羔，若是拄起世间人做迄个，伊的生命甲有无共款的所在。所以因毋是干期待去看耶稣一面，因期待会通甲耶稣同齐住。因的生命毋是干甲耶稣只有一面之缘，见一个面，然后就说再见，毋是。因有一个期待，因期待甲耶稣同齐。兄姊妹，咱做主的学生，咱毋是甲耶稣伫即个所在见一面，咱是要甲耶稣同齐住。你只有甲耶稣同齐住，你才会通真正捌即个耶稣。徐克图，一个出名瑞典的思想家，伊安尼讲：人要安怎捌耶稣？伊讲，咱只有用跟对耶稣的方法，才有法度捌耶稣。咱若是用跟对耶稣的方法，咱就会通真实来捌即个耶稣。一个安迪咧，伊看起耶稣。伊看见耶稣所住的所在了后，伊的心受感动，伊的心非常欢喜。所以第一项代志，伊要做的就是去找伊的兄弟。伊一个兄弟叫做西门，是伊的哥哥。伊就引带伊的哥哥来见耶稣。西门，伊是伊的哥哥。这个西门落尾，伊的成就会比安德烈搁较大。都是这个安德烈。伊是一个即款的人，伊跟对耶稣，伊看起耶稣，伊也欢喜将人带到伫耶稣的面前。伫圣经特别是福音书中间讲到即个安德烈，咱会注意到伊即个人有一种的，咱讲伊的特色，伊真爱引带人，伊真爱将人带到伫耶稣的面前。为了咱今仔所读即段经文，伊将伊的兄哥彼得、西门带到伫耶稣面前以外。伫约翰福音书第6章，佮讲，当时是耶稣用无底饼两尾鱼，伫即个所在450个人，其中一个关键的人是一个细汉囡仔。即个细汉囡仔带无底饼两尾鱼，然后是通过安德烈，将即个细汉囡仔带到伫耶稣的面前，然后耶稣通过即个无底饼两尾鱼来行一个大的事业。除了这以外，伫约翰福音书第12章，有一款希腊人，
因听你耶稣的名字，因正意来见耶稣，总是毋知要去倒位会通见着耶稣。咱一段经文中间看到安彼得同款，伊一个高引带人，伊欢喜引带人来到伫耶稣的面前，所以就引带遮的希腊人、敬虔的希腊人来到伫耶稣的面前。安尼真诶，一个跟对耶稣的人，是一个欢喜带人来到耶稣面前。咱人生中间，咱有引带几个人来见耶稣。当彼得来到伫耶稣的面前的时阵，圣经讲，耶稣看起彼得，耶稣看起彼得，然后就对伊讲：你是约翰的囝西门，你要称做基法。彼得原本就两个名，一个是西门，一个是基法，这拢是阿兰文。然后咱即马讲伊称做彼得，这是希腊文，所以基法的意思就是彼得的意思。一个是用阿兰文发音，一个是用希腊文发音。这两字的意思同款，拢叫做石头。咱这个屏东有一个牧师屏东有一个牧师名叫做石连成，所以我拢叫伊 Stone 就是石头的意思。咱知影这个爱因斯坦伊是德国人，伊的名叫做爱因斯坦，就是讲一粒石头的意思。这个彼得伊的名原本意思就是石头。耶稣伫这个所在讲，你是约翰的囝西门，你是基法，然后你要成做一块石头。咱知影魔鬼彼得成做是整个天主教第一任的教宗。彼得落尾成做是一个教会的一个官职。当这个彼得去见耶稣的时阵，耶稣毋也是看伫外貌的这个彼得，耶稣毋是干看伫现主时的一个彼得，耶稣看伫这个彼得的将来。咱到伫主的面前，咱有做去见耶稣的人，要去看主的人，首先互主看。当主看咱的时阵，毋是干看咱的现在，伊要看伫咱的将来。去见耶稣的这个彼得，原本只不过是一个掠鱼的一个渔夫。当时耶稣来讲，对今以后，你毋是干要掠，你毋是要得着鱼，你要得着人。将来教会要起做伫这个石盘的顶端。当这时的彼得，毋是一个伟大的人物，讲是一个粗鲁的人，足朴素的人，动作真紧，总是真粗鲁的人。总是这个彼得，耶稣看到的毋是伊现主时，是伊的将来。咱有咱的主看到咱的将来。阮的福音有一个伟大的调课家，叫做米开朗基罗。米开朗基罗心中间有三个调课品，称作是世界上最伟大的三个调课品。一个就是大笔，一个就是摩西，另外一个就是lap皮的体。叫做圣山，耶稣的老母和耶稣。有一天，米开朗基罗行伫路顶悬，伊看到一粒大理石，这个大理石已经看起来有小可损坏，所以用等路边，拍算是以前这个雕刻家感觉这个石头无好雕刻，所以甲伊这个雕刻了后无好了，我甲等路边所在。伊就吩咐伊的手下将这个石头，甲伊摕倒去厝，然后经过一冬的时间了后，伊雕刻一个雕像。这个雕像目前放伫佛罗伦斯。这个佛罗伦斯有一个艺术院，正门入去就是这个雕像。这个雕像被称作有史以来最重要一个雕像，就是咱所看到大笔的雕像。有人来甲问讲，你是安怎知影这个大理石会通雕出这个大笔啊？这个大笔糊嘛？这个米开朗基罗就安尼讲，因为我看伫这个大理石内面藏一个天才，伫这个大理石内面藏一个大笔，所以我并无雕刻大笔，我只不过将无必要的部分甲伊涂涂的，然后这个大笔的形象就显现出来。
咱无做看见啦，毋是讲看伫咱民主生活，亲像洪明凯人即路所看到的石头，伊毋是单看到即个石头尔，伊知影伫即个石头内面蕴藏一个天使，一个英雄人物伫内面。咱来到日主的面前，上帝嘛是要看你现主事，伊要看到你的上帝。咱通讲上帝亲像一个雕刻家，总是雕刻的是石头，伊所雕刻是咱的生命。上帝若是一个生命雕刻师，那呢，当咱来相信伊，咱互伊看去，伊要看到咱的未来，要看到咱内面所蕴藏上帝的形象，伊要一刀一刀伫这个所在来雕刻咱的生命。除了西门彼得安彼得以外，耶稣搁看到一个学生，这个学生叫做腓力。这个腓力简单听去耶稣对伊讲：“跟对我。”伊就欢喜来跟对耶稣。这个腓力甲安彼得同款，因拢有一个共同的特色，就是因食好到烧好。安彼得看去耶稣好。报伊的哥哥西门彼得，这个腓力看去耶稣好，所以嘛要报伊的朋友叫做拿但业。所以甲拿但业讲，咱好朋友，我甲你讲，摩西记伫律法书、记伫先知所写的册内面，迄个弥赛亚，我已经拄着，我即摆带你来见伊。我甲你讲，伊就是拿撒勒人耶稣。当腓力讲到伊看到摩西所记载、先知所记载迄个弥赛亚时阵，伊心内有欢喜。总是当伊搁听讲，即个弥赛亚就是拿撒勒人耶稣时阵，伊听袂落。伊马上应腓力一句话：迄拿撒勒有啥物好？拿撒勒通出啥物好物？拿撒勒通出啥物好的英雄？拿撒勒当这是伫加利利地区内面，加利利海顶悬小小的一个乡镇，咱讲是一个无出名的乡镇，小到通讲无名的一个乡镇，都是耶稣伫个所在大。所以对着以色列人来听，拿撒勒这是一个草地所在，这是一个无重要的所在，无重要的所在，较有可能会当出咱所期待，咱的列祖几百人来这个所期待的一个弥赛亚，一定会无可能。所以这句话就讲无。这个拿但业，伊是住伫迦南，耶稣行第一神的所在是迦南。迦南是一个大乡镇，水的乡镇，所以讲，连我迦南我都无讲期待，阮会通出一个弥赛亚，啥事拿撒勒迄个小所在会通出伟大的人物，所以伊无相信。伊了解，就是腓力是一个有智慧的人，腓力无要甲伊辩论，腓力嘛甲伊讲，你来。你来，咱台南是一个互人称作是一个小吃介好的一个都市，足侪好食的物。有当时你朋友若出外的时阵，讲你台南足侪好食物，你要家形容好食，毋知要哪形容，介好往是安那？你来台南，我请你食，你就知，敢毋是？水的物件，好的物件。特别是咧介好的物件、介水的物件，常常是超越伫咱的语言之上。咱袂当用咱的语言来描写迄个介水介好。所以只有一个方法，你来看，你来食，食了你就知，看了你就知。这是腓力的方法。腓力传福音，腓力引带人，只有一个方法，你来看，你来看耶稣你就知，你来上问伊你就知。你来上问伊，你就知伊可能是咱所咧期待即位弥赛亚。拿但业就对耶稣对着即个腓力要去见耶稣。耶稣看到拿但业来上问伊的时阵，就甲伊讲：你是真的以色列人，你的心内无诡诈，咱讲诡诈、诡诈。你是真的以色列人，你的心无有干巧，你的心无有歪巧。即个拿但业拄着耶稣，耶稣就马上安尼甲伊讲，伊心内想一个，讲你哪知？你哪捌我？你对倒位捌我？耶稣甲伊讲，
你还搁伫有花果树下面，伊个所在，我看见你还搁伫有花果树下面，迄个时阵我会明白。咱若捌看过无花果树吼，拍算咱来去你乡人兜吼，若讲你乡人兜有种无花果树，不过恁兜种可能较细丛。咱若要看无花果树，可能到伫中东的所在，遐无花果树拢生到非常的大丛。昨昏我有即个下晡的时间，带我的妈妈到伫咱台南公园，台南公园即马伫罗后清德市长的即个主政下面，每一档拢有一个即个百花季真侪水的花伫迄个公园内面。我过去甲阮太太约会所在，捌伫台南公园，所以讲咱来去台南公园会有旅游一下。即个台南公园甲我以前20档的即个记忆完全无同款，即马整理了非常水，所以咱若有机会即个过年时阵有机会，无所在人去，较近的去台南公园去行行，要是要倒去新竹进前先去公园行行。伫即个公园内面，咱无无花果树，这是咱台南，伫即个特别是台南公园内面有一丛足水的树，菩提树。菩提树，搁有对荷兰300年前引进的遮个树，叫做金龟树。你若要看金龟树，介水的金龟树，拍算是台南公园。你若要看介大丛的即个台湾，介大丛的即个菩提树，然后呢去台南公园去看。我提即个是要讲，无花果树对着犹太人来讲意义无共款。犹太人因介爱两种树，一种是葡萄树。一种是无花果树，无花果树代表是一种的平安，所以因犹太人因为葡萄树上细丛，爱感谢咱的赖医师吼，伫咱后壁这个所在，小小的一个花园内面吼，咱即马有种3丛葡萄树。赖医师，什么时阵咱食葡萄？爱记得，爱记得，希望这个葡萄成熟时，咱食一粒葡萄。葡萄树真细丛。都是无花果树真大丛，无花果树大丛，所以伊的树真大。所以犹太人爱做一项事，因爱去葡萄树的即个无花果树下面，迄个所在伫遐读圣经，迄个所在沉思默想。若是你是一个业比，你要教你学生过去无啥教识，除了即个拜堂以外，然后因就是到伫无花果树下面，特别天气炎热的时阵。无花果树面，迄个所在咧教这学生。印度人伫倒位？印度人是伫菩提树下面。台湾人呢？大榕树咱伫榕树下咱伫即个新台迄个所在足大丛，遮个即个榕树青仔，伫青仔下面，迄个所在休困，迄个所在散步，迄个所在咧散树。所以，耶稣教即个拿等甲讲，你还搁伫无花果树下面。就是犹太人因伊个所在咧沉思默想，伊个所在咧读经，伊个所在咧思考的时阵，讲你伫个所在的时阵，我就看你。有一寡学者伫即个所在讲，拍算拿等业，伊是无花果树伊个所在咧读学圣经，伊个所在咧散书犹太人因的命运，因咧期待圣经所应允，即个弥赛亚会通来，所以这嘛是安怎？当即个腓力记着拿等业的时阵，第一句话就来讲，即个摩西伫伊的先知的册，伫遮律法的册甲先知的册所记载迄个弥赛亚，我已经拄着，就讲出伊心内的心声。伊有即个期待，伊有即个愿望，总是伊还袂看见。所以当腓力来讲，伊就是拿撒勒耶稣的时阵，伊迄款的期待，一个手，伊个所在失望，较有可能。拿撒勒袂通出啥物好物，但是当耶稣来讲，你是真的以色列人，你是心内无歪巧的人的时阵，伊个所在，伊感觉耶稣讲出伊心内所咧期待、所咧愿望。是安那伫即个所在，耶稣特别来讲，伊是真的以色列人。以色列即个字的意思相关，以色列即个字就是咱讲。过去咱咧烧宴、摔跤的意思，甲上帝烧宴的人，即个是以色列。以色列
因的生中间，即个民族生中间，因有一个要紧的一个使命，也是讲因整个民族生中间有一个劳力的所在，就是咧甲上帝相应。因期待通过即款的相应，会通愈认捌上帝，互上帝赢。有的时阵，甚至通过因的相应，因甚至想要赢过上帝。耶稣讲，你是真的以色列人。然后讲，你简单我讲，你伫无渴求看到你，你着信吗？你着相信我就是基督吗？你着相信我是上帝囝甲以色列王吗？那安尼我要甲你讲，你要看起天开咯，济济的天使伫民主的身躯顶起起落。是安怎？耶稣伫即个所在特别讲，你咧看到比即个搁较大的代志。这背后有意思。以色列这个名原本是对犹太人一个祖先，名叫做雅各。咱若看雅各一生，伊原本是一个弯口的人，伊是一个会欺骗别人的人，所以欺骗伊的兄弟以扫，欺骗伊两届，得到祝福。总是伊嘛要爱流亡，总是当伊流亡的时阵，走到一个所在叫做必利。迄个所在，伊咧祈祷。迄个所在暗暝咧困的时阵，伊做一个梦，伊梦见有一个腿对地到伫天，伫即个腿的顶悬有天顶的使者对腿里起起落落，伫即个所在上伫即个所在出现。所以咱来看这段经文，耶稣是通过这段经文伫即个所在倒去到伫旧约圣经中间，对即个以色列人。就是以色列望即个弥赛亚，即个以色列人来讲，恁原本恁的祖先雅各是一个顽强的人，总是落尾伫上帝引带中间安怎诚做真的以色列人，诚做无顽强的人。你诚做一个真以色列人，就是一个期待弥赛亚要临到的人。你既然存即款的心，那呢我要甲你讲，你将来要看见比现主时所看的更较大的事。弟兄姊妹，看见耶稣，毋也是单看见耶稣，要看见比这个搁较大的事。一个军队耶稣的人，伊就是看见耶稣，也互耶稣所看到，上时搁要看见搁较大的代志。咱所看见即5个人，无论是约翰、安德烈、腓力，也是拿但业，因有即款的福气，因这个时代中间。因会通看见耶稣，咱这个时代，咱袂通看见肉身的耶稣。所以保罗先生，甲咱讲了非常清楚。保罗先生伫哥林多后书第5章第10节，咱有英文，咱有圣经会通掀开这段经文。哥林多后书第5章第10节，讲对打以后，咱无搁再凭着外貌来认耶稣。虽然咱过去凭过外貌来认耶稣，总是咱对他以后无安尼来认伊。过去这学生，因比前的先比前的人较福气，因为咧目睭会通清目，伫即个所在看见耶稣。当咱现主时，咱虽讲袂通亲目睭看见耶稣，总是咱会通无凭着外貌，凭着信心来认捌耶稣。拿破仑，一个法国大革命介重要的一个人物之一。罗伟原本是代表民主，总是罗伟伊成功了后，伊想要做皇帝，所以伊来最后失败。等最后失败的时阵，有人关于一个岛，这个岛是大西洋顶悬，叫做海伦娜岛。伫这个岛顶悬，伊刚刚咧思考一个，思考伊的失败。甲另外一个人成功，伊家己的失败，甲另外一个人成功，诚做当初时，伊关伫即个岛顶悬，每一天看的即个海洋，伫即个所在咧想的代志。伫最后的即个遗书中间，伊安尼写，讲亚历山大帝、凯撒大帝，甲我，拢是伟大的军事家。阮会通凭着阮的热情，凭着阮的魅力，
呼召非常侪人来为着阮服役，袂当讲有将，还有兵，所以因会通呼召侪人为着服役。总是无论是亚历山大帝，无论是凯撒大帝，当因死了后，因原本遮个军队无人搁再服从伊。我还袂死，我的军队已经哪？已经离开我。总是有一个人，当伊在世时阵，伊无用一支刀，伊无用一支枪，总是当伊死了后，每一个时代，拢有人咧反对。我亚历山大帝、凯撒大帝甲我，当阮战争的时阵，常常是战赢。总是有的时阵，阮嘛会战输。当阮战输的时阵，阮就失去将来。总是这个耶稣真特别。伊用顶伫十字架顶，总是用顶十字架顶了后，军队的人愈来愈多。所以也安想，讲耶稣基督，我看到，伊个人甲正人无同款。伊的精神，互我必须要降服伫伊下面，伊的意志，赢过我，互我伫伊面前，我感觉非常的见识。而这世间我所捌的人，无有一人会通甲伊相比。伊的真理，伊所发出人格的力量，无有人会通赢过伊。伊的出世，伊的生活，伊的教导，伊的福音，伊的信念，伊的国度。是我一生中间，我安怎去想，就想袂到，讲除非伊是对上帝来的，若无，遮一切拢袂通解释。这是拿破仑伫伊要死进前，伊所思考者。咱今仔日拍算袂通亲像咱所讲即5个学生，诚做亲目睭看见耶稣的人。不过亲像保罗先生嘛是亲目睭看见耶稣的人。拢是保罗非常清楚甲咱讲，咱无搁再凭着外貌、历史的外貌来认耶稣。就是咱今仔日认耶稣，要看出耶稣，要看见耶稣，伫倒位看？伫圣经内面。圣经内面记载耶稣的出世，圣经内面记载耶稣伊的教导，圣经内面记载耶稣伊所行一新约甲奇事，圣经内面讲着耶稣伊安怎定死，圣经内面要互咱看见一个耶稣。除了对圣经来看见耶稣以外，对倒位看见耶稣？耶稣要入去世间的时阵，甲咱讲，我要找见一个保惠师，这个保惠师要教导恁明白关于我的真理。这个保惠师就是圣经。所以咱今仔日明白耶稣两项，一个就是通过这本圣经，一个就是通过咱的祈祷中间圣神的引出。兄弟姊妹。一生中间，你要看见什么？2014年，你要看见什么款面？我希望咱除了会通看到一个水的风景，除了看到咱所期待看到的朋友以外，咱会通看见耶稣。伫今年，咱会通看见耶稣，也互耶稣来看见咱。伫今年，咱来看见耶稣，也互耶稣来看见咱。然后，耶稣应允你，看见我的，要看见比这个较大的，给咱同心来。祝愿阮的目睭得到福气，会通看见通过福音书内面所描写。通过你的信心，一步一步引出，互阮会通看见。祝阮欢喜来到你面前，通过祈祷，让阮知你嘛要看见阮。所以你若是要看见阮的过去，看见阮的现在，你也要看见阮的将来。愿阮有这款福气，阮伫你的看见中间，也看到阮的将来。阮知影，阮的将来伫你内底是受着祝福。
阮会从来伫你的内底，毋是虚空，是受着祝福。天父，阮的上帝，阮感谢你，让阮有肉体目睭会通看见，让阮心灵的目睭会通看了较深，会通看了较远，会通看见迄个原本袂通看见物件。啊，恳求你赏赐阮，阮无真做青面人，阮也无真做灵性青面人，阮灵性目睭会通看见耶稣。亲像智能者学生看起伊一样，阮恳求你祝福阮，祝福阮的目睭，也祝福阮灵性的目睭。今年度，互阮看了较真，互阮看了较主你的真理，主你的伟大，主你的祝福，主你的互阮的盼望，主你的引带阮行的道路。感恩祈祷，靠耶稣的名。是咱来迎圣诗490首，请起立。